们首先敬礼传承祖师，敬礼了明和尚，萨迦正空上师，十六世大法法王卡玛帕，图登达吉上师，敬礼坛城三宝，敬礼护摩祖尊，千手千眼观世音菩萨。师母，各位上师、教授师、法师、讲师、助教、堂主，各位同门，好，我们今天的贵宾，行政院北美事务协调委员会秘书长廖东洲大使，中央研究院院士朱世仪教授夫人陈文文女士，苗栗县议会韩茂贤议员，苗栗县议会李文斌议员，苗栗县三义乡乡长徐文达先生，立法委员吴怡珍秘书陈春软女士，立法委员吴怡珍特助罗桂兴代表，立法委员吴怡珍服务处主任徐玉潭先生，他怎么写先生呢？还是小姐？台南市议会陈佩然议员，立法委员蔡其昌先生代表陈慧梅女士，国立成功大学电机系教授王李博士，国立宜兰大学电子系副教授林秀吉博士，屏东教育大学兼任助理教授叶淑文教育博士，中国医药大学助理教授洪欣怡博士，日本齐藤秀香大德，台湾雷藏寺公关主任王之祖师兄，好，麦University same class 朱金水先生及夫人陈泽霞女士My sister 卢胜梅女士卢妮英中天电视台给你点上新灯制作人西亚琪师姐六祖坛经密宗道次第广论制作人莲叶上师，师尊，我们对不起哈，我们在这边漏忘了一位苗栗县大福乡乡长陈永福先生啊，他也在我们现场，我们感谢。苗栗县大福乡乡长陈永福先生，在我这一张上面，怎么把它剪掉？奇怪，
报名处那里，因为他们可能一直在找您，或者是说误会了，所以会发生这样。在这边再次的对不起。有啊，这一张就有，那一张就没有。他们作业啊错误啊，你看那个陈有福先生是有福相的啊，很有福相、啊、很有福相的啊，将来还会这个还会一直往上走的啊，这不是乡长而已，他不是乡长而已哦。Yeah. Thank you for coming. Thank you for coming. 好，欢迎大家来，大家午安，大家好。还是要全部都讲。どうも、こんにちは。Good afternoon.什他妈香，什他妈笨蛋！你好，大家好啊！Hola, amigo。萨瓦迪卡。啊，今天这个我不是第一次来这个来这里，有好几次了。那么来的时候啊，我只看到这个尊胜佛塔，这三个宝殿都还没有看到。好几次的原因是说，我昨天晚上也来，啊，昨天晚上也来。那么昨天晚上来，当然大家都在睡觉，那我一个人来，那来了的话呢，我先就把那门开光了。昨天晚上就开光了啊，那开光了以后呢，有一尊菩萨跟我讲，他是接上去的，我说。哎，这些活菩萨是用什么材料做的？樟木是啊，全部都是樟木是啊，就是樟木，没错了。所以跟我讲，他们把他的这个工艺人员啊，就是在雕的工艺，在哪里雕的？在中国大陆 ，OK。哎，大陆就很难讲。因为他们在雕的过程当中啊，有的时候比较不小心，这个是难免的事情。他把他的手啊给他弄断，然后用这个窥基不露啊三秒胶啊给他粘上去的，有这个事情，然后啊像。别的地方也有地方刮伤的，有刮伤的，以后再补上去的。这个刮伤了再补上去，你可以问一下那个雕工哈、哦，啊，他们跟我讲，他说这个雕工，这个有的是不是整尊雕出来，有的是接的，那么有的是把它弄断了，再用三秒胶再粘的。有的是刮伤的，都有这种事情。那我开光的时候，一一给他们开光，他们就希望我啊，用这个力量把它弄得更完整，啊，更加圆满，更加的光明，更加的能够有神力、法力，可以这样做。
这个可以问一问哈，问一问呐、啊，但是也不用认真，因为全部都是完整的。他在雕的时候可能有手指头啊、哦，手指头这个断掉再接起来，或者有刮伤或者怎么样，然后以后再把他们再全部再给他上这个彩，上色彩上去，所以难免有这种现象。那昨天晚上来的时候是一一把他们补全，然后让他们，然后再给他们每一尊都开光，是这样子的。啊，我看到那个是丑胚哈，刚刚雕好的，我看到的是丑胚的。那丑胚的它是有损伤的地方，然后他们用这个胶把它粘起来，有这种。先跟你讲一下，啊，你有时候全部付清了吗？还有一部分呐、啊。你就跟他问问啊，问说你有没有把我们那个弄断了、啊、然后再用三秒胶接起来的啊，问一问可能可以省下一点点。阿弥陀佛。啊，不用说我说的。这昨天晚上是有这个活菩萨这样子跟我讲，啊，确实我是来过啊，每一尊都已经给他开光了。那今天是做这个千手千眼观世音菩萨的护摩法会。那么今天千手千眼观世音菩萨也从虚空中降下来，非常的庄严，非常的庄严。他的法力无边啊，我相信这个啊，这可以造福这整个地方啊，造福整个地方，非常的圆满。我们今天做的法会非常的圆满，他非常的欢喜，非常的欢喜，非常的高兴。这就是so good 啊 ，so good， so happy 啊 ，so wonderful 啊 ，so nice， so perfect 啊，圆满，一切都是非常圆满的，一切都是非常圆满的。那这里呢，我们提到千手千眼观世音菩萨。它本身有十一面的头，有千只手跟千只眼，啊，一千只手跟千只眼，有十一个头，每一个头代表了菩萨的地位，就初地菩萨是一个头。一直到十地菩萨就十个头，十一个头，最上面就是佛头，佛的头，所以虽然是菩萨，其实他是佛，啊，其实他是佛，因为十一地就是佛了，啊，这个是非常伟大的观世音菩萨。那么观世音菩萨这个千手千眼观世音菩萨有咒语，就是大悲咒啊，我们常常很多人都懂得大悲咒，也常常持这个大悲咒。那么大悲咒的功德非常的伟大，非常的好的啊，很伟大，很好的。我们看了这个三亿雷藏寺，所有的活菩萨都非常的庄严啊，非常的殊胜啊，每一尊呢都这个金光闪闪啊。刚刚来这个像这个啊，伽蓝尊者
跟韦陀，那雕得非常好，因为世尊的个子不是很高，啊，他们雕成这样子，我感觉到非常欣慰。哎，这个也是蛮那个，蛮有特色的。这个乾蓝尊者是这样子，韦陀尊者是这样。这个韦陀尊者有一个象征呢、啊，他如果是说这个庙是可以住的，可以让你来挂单，可以来住，所有旅客经过这里都可以来住的。这个韦陀，他的这个降魔杵啊，是捧在手上。捧在手上，现在这个韦陀啊，他是降魔杵是按在地上，表示说啊，欢迎你们来参拜，但是不能久住，把我们把来这里啊，我想要来这里挂单，想要这里住很久啊，在这里闭关住很久，这个是。我们看韦陀就知道，他因为他降魔杵按在地上，表示说你不能住很久，你不可以住很久的。当然这个大功德主 ，Japanese， are you Japanese？ 因为你用穆斯梅，哇嘎。尤克哈马横滨，哦，你住在横滨啊？嗯，哦，阿卡鲁阿卡鲁，阿卡鲁阿卡鲁，对啊 ，so this， 呀，你如果来住的话，应该可以住很久。因为你是大功德主啊，对不对？哈、哦，大功德主来住的话，你不能像韦陀一样说 “Oh no”， 对不对？你可以住很久的。这个，我相信这个弘一师啊，他是绝对没有问题。这个有总是有例外嘛，对不对？你跟师尊是哈基梅德。见面的吗？哦，哦，哦，すみません，すみません。OK， you can sit down， you can sit down。Then， 我父亲以前是日本教义，母亲也是日本教义，所以。偶尔听来一点，妥协一点，日本語的呀，日本語少し，啊，私は六月啊以降，うちは台湾台友 ，and American Seattle， you know Seattle， 啊，西雅图，我住在西雅图，住在西雅图，嗯，我们喊。西雅图是英文，西雅图路，日本人讲的。那日本人很想讲西雅图路，啊，西雅图路。那我学了一点日文，就是父母经常讲。我最喜欢的就是啊，我忘食べる。啊，我忘食べる，わかるら，啊，食べる，初めて，よろしく，啊，行きましょう，愛してる。我们是这样子讲，初めて就是刚刚第一次，
啊见面，好像有的时候就是请多多指教啊，请多多指教，然后再来呢就是行きましょう，就是我们一起走，一起走，行きましょう啊，然后就说愛してる，就是我爱大家，啊，我爱大家的意思是这样子的。那观世音菩萨有大悲咒啊，这个大悲咒，它有很深的这个解释在大悲咒里面。大悲咒的功德非常的大的。我们晓得，我们修密教在修身呐，都是用手印跟身印。其实手印也有很多，身印也很多，像金刚亥母27式跟108式的 Yoga 都是，全部都是身印，全部都是身印，甚至于这个提名点非西名山也是身印，也是身印。那么我们的坐姿啊，譬如七支座以外，另外还有六照印的座，是生着佛的六照印的座。另外还有仙人座啊，神仙在坐的坐姿，神仙在坐的坐姿。另外还有象座，象在坐的坐姿，还有狮子座，狮子座是狮子的坐姿。另外还有游戏座，就是七头啊，七头就是七头的坐姿，还有如意坐，很多种坐姿都是属于密教修身清净的。另外还有修已清净，已清净的就是咒语，大悲咒就是已清净啊。修意念的清净的是用观想跟你的无念来作为清净的。那么大家都知道大悲咒，刚刚也念了大悲咒，特别念大悲咒哈，它有十个大的功德，一个是安乐，让你能够安乐，能够把病气除掉，能够 long life 长寿，能够很有钱富裕，能够消掉业障。另外呢，还可以灾难远离，没有灾难，有大的功德，还有一切都没有畏惧，你能够修行成就，能够到佛国啊 ，go to the west very happy Buddha country 啊。往生到西方极乐世界，往生到西方极乐世界，所以他的功德非常大。另外呢，还有现世的功德，另外还有呢，无形的功德。千手千眼观世音菩萨是佛，你修行你就可以成佛。他的前身都是光明，你将来会很光明。你很慈悲，观世音菩萨就是慈悲吗？另外呢，你还有很多的法，他千只手就有千只的法啊，千种的法，千种的法力都在妙法。他还可以禅定，观世音菩萨经常在禅定之中，然后你可以得到虚空，整个世界无所畏惧。另外你有微妙的语言会出来，你可以常住，永远的常住，能够解脱。他本身也是药王，也具有最大的神通，这是观世音菩萨本身。你修了这一尊以后，你现世就可以得到很多的功德。另外你不管哪一世，你通通都会有很大的成就，其功德是无量的。这里跟大家讲五部密法。什么是五部密法？
其实刚刚我刚才已经稍微提到了，就是在做回向的时候，熄灭灾难，降伏怨敌，增加利益，增加智慧，能够敬爱圆满，能够招钩。什么是钩招啊？钩招，钩招的意思就是讲你能够摄众，能够吸引所有的众生，你有这个好像钩招的法，你钩招所有的众生，嫌己嫌我，钩招每一个人的心来嫌己来嫌我。好像整个台湾来讲，台湾人民如果说你想当总统，你会学会钩招法，你就能够当选为总统啊，不然我们的乡长、议员、立法委员都在这里，有些都是要选举的啊，弄来靠双计。而你如果学会这个勾招法，观世音菩萨千手千眼，观世音菩萨的勾招法，大家马上要你高去，啊，你高去，大家的算你啊，大家的算计的算你，一定票一定投给你的啊，啊。绝对是动算的，啊，都会动算。所以啊，这个勾招法今天不讲，啊，今天不讲，你们要写偷偷来写，啊，偷偷来写，因为这个不能公开讲啊，你要公开讲，大家马上动算，啊，上面人要落算。大家拢动算了，但是你今仔日哈，然受过千手千眼观世音菩萨的灌顶、灌顶，你就有资格学这个勾招，啊，勾招法，还是高嘞，高嘞。大勾招法，就是政治人物哈，政治人物要学大勾招法，要很多的选民支持他。或者大艺人，大艺人要学勾招法，很多的这个粉丝会追随他，很多粉丝会追随他。这个最小的勾招法，你至少也要把你最心中最喜爱的女朋友给他勾招来啊！啊，安尼得当开讲哈，开讲结婚了。可以讲，你用我可以讲，啊 ，is Mary 啊，对哦，就是结婚哦，是不是？对啊，可以讲，啊，就是这样子，所以有这个大勾招法、中勾招法跟小勾招法，跟这个咕噜咕噜佛母射箭法是意义是一样的，勾招就是。就是这个意思。所以五部秘法就是习斋、降伏、增益、敬爱、勾招，这就是五部秘法。今天还没有讲笑话。一个男孩子跟一个小姐求婚，小姐说：“我们认识才三天，你了解我吗？”这个男子急忙讲说：“了解了解，我早就很了解你了。”小姐问：“是吗？”男子讲说：“是的，我在银行工作三年了，你父亲有多少存款，我很清楚。”这个男孩子太过分了，这怎么可以这样子？银行的人怎么可以偷看人家的存折多少钱？就算知道了也不能讲。这个我昨天讲，以前是讲有情人终成眷属，现在是讲
有钱人终身眷属，大家都是向前看，啊，向前看。但是千手千眼观世音菩萨也有增益法，你修了增益法，习斋法要用化佛手，很多的化佛手，降伏法要用金轮手，增益法要用如意手，敬爱法要用莲花手，这个勾招法要用宝剑手，宝剑手。呀，有很多的意义在里面。刚刚那个男孩子想要用勾招法，这个是有钱人终身眷属，但是如果那男孩子本身没有什么钱，那就很难追得到朋友了。所以我们这个学法呢，也要学增益法，啊，让自己本身钱多多，钱来也，马上有钱，这个也要学到啊，对不对？哦，安尼对不对？对。因算计定爱讲这句的，对不对？对。啊，对。在一个诊所里面呢，候诊室有一个阿嬷跟一个阿婶聊天。阿嬷讲，我那个孙子在台湾读书时很用功，到了美国留学以后就变得很懒惰。阿婶就讲，怎么会呢？阿嬷回答，好几次我午觉起来打电话到美国找他，他都说还在睡觉。其实这是误解，误解，因为时差的问题，时差。千手千眼观世音菩萨，你不要误解啊！不要误解，说他你求他，他的法力就会给你，不是的。我们必须要经过一段时间的修炼，一定要修法。我们密教讲的是实际上去修法，而不是说哦，那么既然这个勾招法是有宝剑手或勾招印，还有勾印金刚勾，就是这个勾啊，这个勾叫 hook， 英文叫做 hook 啊，这个勾，这个，勾子的勾啊，是可以把人勾来，也可以把钱勾来，把自己的事业勾来，都可以的。人不但可以勾来，还可以勾钱，还可以勾自己的事业能够成功。学这个，但是学这个勾招印，你要想你要勾什么东西，把这个印变大，然后在这个勾子里面呢，这个钱在天上。四天王的这个钱财在天上，你一勾它就掉下来了，就掉到你身上。但是千万不能掉黄金金块，因为掉黄金金块会打到你，你就受伤。啊，尽量你可以尽量勾的，但是不要伤到自己。这是勾招印，但是你无论在学什么法，你必须要懂得这个法。那么我们初步的 school， 我们真佛宗里面有很多很多的这一种法。那你要得到钱财，就可以得到钱财；你要得到美女，就有美女。啊，你要得到政治地位，你就能够得到政治地位。那修这个法，刚开始的时候是让你得到利益。以后呢，慢慢的你就进入佛法。进入佛法的时候，你就会了解到，啊，这个得到都是暂时的。所以我们学佛的人，就比较平等心，
平等心。你有需要，你去勾招，一定会得到。啊，师尊的这个一切都是勾招来，都是勾来的。啊，我身上一切的东西都是勾来的，啊，不是我自己去买的。我从来不买东西。我在美国，大家知道，我在美国 ，I just buy the gas。我只是买汽油、加油，我车子要开。我回到台湾只是买水，因为家里要喝水，台湾的水不能喝，啊，家里要喝水就买矿泉水。在台湾只是买水，在美国是买油。我从来不买什么东西，但是我什么都有，为什么？都是勾来的。这个衣服我从来没有自己做，都是弟子送的。帽子从来没有自己做，都是弟子送的。所有的衣服啊，包括我这个是这个马来西亚的弟子送的，这是马来西亚的弟子送的。这个红宝石的戒指是印尼的啊弟子送的。这个十克拉的钻石，哦，叫个屁啊！十克拉的钻石，香港的弟子送的，香港弟子送的。啊，这个手表，劳力士满天星，上面还有我的名字，我世界上只有一个，全世界上只有一个，啊，这是中委会送的，啊，中委会送的。劳力士满天星上面还有我的签名，盛宴贴在里面，这是中委会送的。还有我的鞋子，我是拖鞋哥哈，我这是穿拖鞋的，穿拖鞋的。这台湾的弟子送的。台湾的弟子送的，任何一个东西全部都是弟子送。我没有自己的东西，不过这个是游戏，游戏，这只是游戏。游戏就是讲说你修的法，你得到成就，自然有人把东西来送给你，自然来，自然来，自己来，不用去跟人家讲说，哎，我要什么东西，你要送我什么东西？没有，师尊从来不开口跟人家要东西，他们自己看，啊，量我的手指头，啊，自己去做，你送来也好，不送来也好，都可以，啊，你供养师尊也好，不供养师尊也好，你修这个千手千眼观世音菩萨，不得了啊！人家送你一千个戒指，修成就了，你就有这种成就，一切利益你都会有。所以这一尊啊，看你，我们有这个有华本吧，中委会那个有哈，这一尊。有很多的花本，这一尊千手千眼观世音菩萨有花本。那么你们如果受了灌顶皈依，你们就有花本。你按照这样子去修，观想什么，什么就来。啊，我个人一生都很穷困，这个从那个出生的时候很穷困。啊，出生的时候很穷困，没有，一生都是没有钱的。我也是职业军人，我是军校毕业，中正理工学院，读书不要钱的。我真正是拒绝联考的小子。那时候大学联招有没有？我们那个时代啊，大学联招，不像现在大学那么多，突然之间，啊，十几分，考十几分就可以上大学。啊，那较早是那遐好康，
较早的时候吼，我读到要死去，啊，没有钱我怎么办？我爸爸妈妈跟我讲，你只有两个地方你可以去，一个是师范大学，不用钱，出来你当老师帮他服务，师范学院啊，或者师范大学出来当老师，一个就是军校，不用钱，我就考了军校，也考了师范了。我考台南师范，台南师范，哇！你知道吗？差不多400个人才取一个，录取一个了，四百个人才录取一个了，啊，好多人去考，没有几个人考上了。我成绩麻麻的。So far, so good. 无法度啊，所以我没有考上师范，我考上了中正理工学院。所以我军人做了14年的军人，包括10年读书4年，在当职业军人10年，以后退伍，这一段时间都没有钱。我就是学了佛法。很认真的学，得到了启示，很认真的学以后，弟子们所有的一切都是弟子们给我的。所以大家要学佛法，你真正有了成就以后，你就会很有成就，你已经做成就了。有成就以后，你要什么就会有什么。但是你要知道，这是一个游戏，一个游戏。你不能拥有一切，不能拥有的。最重要的一个拥有，就是你学会佛法，你得到更好的成就，就是到往生到更高的境界去。这个才是真正永恒的成就，其他的都不是成就，其他拢是假的。干那这个，咱往生的时候，当去复国，这才是真的，是真的是可以得到成就的，真的是往生佛国，自己成为菩萨，自己成为佛，成为如来。这个才是真正的成就，其他都是假的。所以像刚刚的笑话是说他还在睡觉，这是误解。我们也不要误解说这个没有修法你就会有成就，这个不是不能够这样子误解的，一定要好好的修行。所以我劝大家，如果有时间多持诵大悲咒，它不但可以离苦得乐，也能够果位增长，还有莲品增上，往生佛国，寄生成佛，这是最重要的。你念大悲咒的时候啊，还有所有佛菩萨会护持你，还有金刚神会护持你，另外还有龙天护法、天龙八部，另外还有所有的善神都会护持你。念大悲咒有这么好的好处，所以我们应该经常常常的自己每天啊固定的时间念一些大悲咒，对大家都有益处，也能够避免很多的灾难啊，避掉很多的灾难。我们在今天再跟大家谈一谈这个转经轮。刚刚大家看到啊，师尊的手
在念大悲咒的时候，世尊的手在做这个叫锁摇经啊，锁摇经。另外，我们整经如设在哪里？刚刚没有注意到。哦，左右两边有是吗？哦，在那边自己在转是吧 ？OK 啊，外面也有手转手去动的吧？哦，那边也有转经轮，转经轮在那里。这个转经轮是这样子的，这个龙树菩萨。龙树菩萨有一天观世音菩萨出现，然后跟这个龙树菩萨讲，他说龙宫里面呢，这个龙尊王佛那里有一座转经轮，那一座转经轮呢，是任何众生要是看到了这个转经轮，或者是听到转经轮、想到转经轮，并且去碰到转经轮，就能够在离开三恶道。三恶道就是什么呢？一个是畜生道，一个是恶鬼道，一个是地狱道。只要听到、看到、摸到、碰触到，就能够从恶鬼道、畜生道、地狱道能够解脱。如果你获得了这个转经轮，你就可以利益众生。这是观世音菩萨对龙树菩萨讲，都龙宫里面有，那时候龙树菩萨就去了龙宫，啊，见到了龙尊王佛。这个龙尊王佛就讲：“你问的这个转经轮是燃灯佛送给我们龙宫的，它有大的威力，可以令所有的苦能够解脱，而且可以保护龙主。”后来呢，龙树菩萨就把转经轮送给了十面空行母，十面空行母就带到了西藏，因此西藏的寺庙各地都有转经轮，都有转经轮。这转经轮的来源是这样子的。那么在这个宝切经啊，宝切吧，宝切经里面有写到，转动经轮巨大神力，消业降伏磨难，降伏病，降伏天灾、劳役之灾、刀兵之灾、厌敌之灾，只要转一次，等同念咒无数亿万遍，功德不可思议，龙天护法护持，罪障消亡。啊，转经轮有这个好处。啊，师尊刚刚也是拿了这个是手转经 ，Om Mani Padme Hum， 就这样子讲。南无萨曼多摩多南达摩舍。南无萨曼多摩多南瓦兹拉达摩舍，南无萨曼多摩多南瓦兹拉达摩舍，南无萨曼多摩多南瓦兹拉达摩舍。哇，几亿万遍了，啊，非常好，这个有益处。它这个里面放着，就是经文在里面，转一次就等于是说好几千万次，所以转经轮它有很大的益处。
那么我勉励大家就是持诵大悲咒，这个修千手千眼观世音菩萨念诵法，转动转经轮，做修持法的身见，它将来啊有很深的意义在里面，有很深的意义在里面。那么念了咒，转了经，益处就是非常大的。有一个孕妇快要临盆了，这个宝宝在肚子里面动来动去，让她睡不着。这天晚上她又翻来覆去睡不着觉，丈夫就问，你怎么还不睡觉？这个太太就讲，你的儿子不睡觉，我怎么能够睡觉？丈夫想了想说，他应该知道要快要出来，在里面收拾行李。这是一个笑话哈。啊，跟大家讲一个真实的事情。那么图登西地仁波切的这个阿嬷啊，图登西地仁波切的外祖母。的外婆，这个我在美国西雅图的时候，他在台湾，外婆，他的外婆在台湾，晚上做了一个梦，梦见师尊走到他的床边来，跟他讲，我要带你走了。他阿嬷就在梦中啊，他有起身，他说：“哎，那师尊你要带我走，我要准备行李啊，跟这个收拾啊，收拾一下我的行李。”然后他又想：“哎，师尊你要带我走，那一定是到西方极乐世界去了。那既然是要到西方极乐世界去了。”那还要收拾行李干什么？不用收拾行李，就什么都要放下。一准的心上面米给弄来绑的，没有你得到的东西，所以他就说啊，既然师尊要带我走，那我很高兴。这样子，他就又睡着了，没有收拾行李。第二天早上，他跟家人讲，就是喜红春呐、啊，喜红春夫妇讲。说那个师尊要带我走了，从那天开始，他就开始啊，全身觉得不舒服，这个，然后一直等着说师尊说要带我走，为什么还没有带我走？那我从美国回到台湾来，他的两只脚没有力，那么经常有喜红春呢。这个推他到台湾雷藏寺来参加星期六下午3点的法会，那一直他就一直问说：“师尊说要带我走，为什么还不带我走呢？”然后他在千手千眼观世音菩萨面前发了一个愿，他说：“我希望我死的时候啊，是在师尊的法会的时候。”走，师尊在做法会的时候走，这样子。那我要看看那人啊，要挑起啊，人如果要死，哪里知道什么时候啊？那我讲哦，我在做法会的时候你得怎么挑起，那不可能的事情，因为法会的时间只有几个小时啊，对不对啊？他每一次每个星期六他都来做法会，他这个礼拜天他也不走，礼拜一他也不走，礼拜二也不走，礼拜三也不走，礼拜四也不走，礼拜五也不走，到了就是上个礼拜六，11月11号，一月
一月十一号，啊，莲华生大师的这个法会那一天，他再去给医生检查，全身都好好的，就是全身没有力而已，全身都好好，没有什么病。医生给他检查，什么病都没有，就是全身无力而已。他就坐在轮椅上，这个在一月十一号就推到台湾雷藏寺来参加我的法会。那参加法会呢，他从头听到尾，参加了灌顶，然后灌顶完了，这我开始摸头了，啊，几嘞几嘞哈，一个一个摸顶，一个一个给他们摸顶，摸到他那里，摸到他那里的时候啊，我一摸头，嗯，咔咔咻咻，头是还是烫的，我跟许宏春讲。谁？时间到了，他一直昏睡，就是说灌完了顶以后开始眼睛闭起来，然后就一直在睡觉，一直在昏睡。那时候许宏春，我跟他讲时间到了，那个许宏春就找那个李嘉玲医师，李嘉玲小医师哈，啊，李嘉玲医师，你来帮忙摸他的脉。还摸脉，哎，早就没有脉搏了，早就走了。哎，灌顶的时候还好好的，在摸他的脉搏，我在摸顶的时候，他居然走了，早就走了，没有心跳了。所以大家想一想看，这个叫做无疾而终。他没有病走了，而且是坐在轮椅上坐化，坐化就是人不舒服，身体不舒服啊，就是一直昏沉睡觉，就这样子。他跟千手千眼观世音菩萨跟所有菩萨发了一个愿，说他要在师尊法会的时候走，真的就让他在师尊的法会的时候走。这个就是很不简单的事情了。他念上师心咒念了不知道多少多少遍，没有办法数了，超过八百万遍，超过得很远。另外呢，他常常布施做善事，另外他持了很多的咒语，持了很多的咒语，也修了法，也常常修法，做很多善事。所以要走的时候啊，他就非常的轻松，只是昏睡不舒服，一坐着就走了，也没有病。这个是修行修来的，所以修行是非常重要的啊！我们记得这个修行是非常重要的，要实际上你要持咒大悲咒，你就是要这样子念，你才能够有成就。你念哦，不计其数，念大悲咒不计其数，不得了。任何一个咒你念了，你能够持续而且不停的念，像高王经，我跟大家讲高王经，你不停的念，不停的念高王经，能够得到舍利子，它烧出来它有舍利发。舍利子呢，它看那个头壳烧化的时候，头壳那边有一点一点亮亮的亮亮的亮亮的，我说你为什么不捡，他说这个台中殡仪馆那边火化的场地不让人家捡，所以他到水里那边，水里那边也没有给他捡，只是捡了几个舍利花，捡了几个舍利花，其实是有舍利子的。所以平常的一个人，只要他认真的持诵大悲咒，
认真的念《高王经》，念真的持上师心咒，都会有益处的，都有益处的。我这讲这个实在的例子啊，实在的例子给大家听，是真实的。所以是图登西地的外婆啊，他是这样子做。这个只是正在看几个笑话，其实都没有什么好笑的。老公问老婆，自从我结婚后，我的视力就出了问题，老婆是什么症状呢？我看不到钱了。拢叫老婆去记。有一天，爸爸跟小明一起搭电车回去。小明跟妈妈讲：“妈妈，我今天跟爸爸坐这个捷运，看到很一个漂亮的姐姐，然后爸爸就叫我让座给她。”妈妈说：“很好啊，让座是美德。”小明说：“可是我当时是坐在爸爸的腿上。”这个都是游戏啊。有一天呢，一个实习医生跟着一个老医生查看病房，突然实习医生觉得很纳闷，便问老医生讲：“学长，为什么你要夹一支温度计在你的耳朵上呢？”老医生摸摸自己的耳朵，很恐惧地讲：“完了，我一定把我的钢笔插在别人的肛门上。”这都是游戏。小骆驼问妈妈：“哈，妈妈，为什么我眼睫毛长得这么长？”骆驼妈妈讲：“沙漠中啊，风沙很大，这个长长的眼睫毛能保护眼睛。”小骆驼就问：“那为什么我的脚这么大呢？”骆驼妈妈就讲：“大大的脚使你不陷入沙漠沙堆里面。”小骆驼就问：“那为什么我长了这么大的一个驼峰？”骆驼妈妈就讲：“在沙漠中行走的时候，骆驼峰里面可以储存足够的水，让你能够走长时间的路。”小骆驼问：“那为什么我在动物园里面呢？”我们修行就是要跟骆驼一样，走长远的路，走长远的路。啊，修行是长远的路，啊，不是很短的路。所以，其实我们实际上去修行，要有出发心，还要有长远心，要有出发心跟长远心，这两个心都是非常重要的。要骆驼能够走长远的路，才能够越过沙漠到了绿洲。我们行者要走很长远的修行的路，才能到佛国净土。啊，今天讲到这里，阿弥陀佛。